要录像录起来。有。哎，这38度是吧？啊，对，你手，你这边来，你这边。啊。我这样拿着，只要你不要碰那个水哦，开热的时候。啊。滑变很紧。没有啊，很好啊。返回来的时候很紧，是不是？对。这也没问题啊，你看啊。很紧啊。没有，你看这样子啊，很松啊。这返回的时候有点紧，这样子，是不是？再流个冷水。啊？来。流个冷水。走那冷水，再转冷水，往下转，还有往下转吗？对，这是冷水。冷水。这比较紧了。你是有点紧，但是应该是在哪个地方也是有卡了一下。就是这个温度不对，这拿错了。这不紧啊。不紧。这不紧。按下去，是吧？很松啊，是吧？对。不是这个吧？看手是不是这个？流的冷水的时候很紧啊。不是，也不是特别紧，这个勾住记住，因为它水压大了，这水压有多大？啊，这水压比较大了，尽量加进来，你把它放到那个6公斤，放6公斤。